老李，咱今天开门不干活了。不干活着吗？今天不干活你在家，今天给你包饺子。你帮忙吗？一会儿你烧锅，我去做肉去。今天搁屋里做肉。把两锅葱放里面。葱剁了里边。还会拉盐呢，做点姜。倒上点盐，杀杀肥菜，把肥杀出来。得来肥挪出来，不挪出来不好吃。来剁剁。好了，长个鸡蛋面好吃。好，老李啊，开始包上了。老李去洗手去。李厂长啊，李厂长，这你这鸭皮的，咱年也吃不上饭。老李啊，就你这鸭，咱今天不用吃饭了。哎呀，可能饿死了不？快起来吧，还得叫我呀。你包去吧去，会包不看看，看鸭里这皮都能要啊？给。还是自己包啊！哎，这王老李也不中。俺老李有福请他吃。老李，烧锅去吧去，烧锅看能烧着了不？烧着了。烧着可以烧锅去吧去，我这都快包好了。
飞开了。来了。开了，我下。哟，吃完了，料理烧锅中。哦，那是啊。开完了。好嘞，10吨饺子包了一上午，做好了。老李，咱妈吃饭了。咱妈，咱那屋里屁股装的，我捞出来多了。咱一个还装俩嘞。哎呀，筷子。哎呀，还弄一身面，快来吃吧，咱好吃吧？哎呀，鼓捣了一上午。中吗，老李？啊。好吃吧？喝上了。好吃啊！我跟老板，好吃吧，还这样？好吃。今天可老李的口味了哈，我多给你倒点吃去吧。